起初，蛤蟆真的开得很慢，道路平坦，引擎顺畅。他甚至想证明自己已经改变。接着，前方出现一段长直路，蛤蟆的脚向下踩，汽车越跑越快。车主叫他减速，司机也伸手抢回方向盘，蛤蟆却高声喊出熟悉的“布布”，还摘下帽子，宣布自己就是那一位他们一路咒骂的蛤蟆先生。汽车冲出道路，撞进一处浅池塘，